全油管最快新闻，2023年7月24日，经历8年的中炬高新控制权争夺战暂告一段落。在临时股东大会上，中山火炬集团巩固了对公司的控制权，宝能系的4名董事被罢免。宝能系近期发生多起高管离职事件，让公司陷入风波。在股东大会上，独立董事也提出影响中小股东利益的担忧。控制权的变动将为中炬高新带来什么影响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中炬高新公司经过长时间的控制权争夺战，终于得出一个暂时的结果。宝能系的管理层更迭引起了公司内外的关注，对债权人和股东来说，有可能带来一些不确定性。这场变动也引发了独立董事的担忧，他们提出应该在重大诉讼案结束后再进行股东大会。不过，目前公司经营仍保持正常，只是对于未来的发展有一定影响。订阅新闻极速递，最先知小天下事。